各位好，我是吴淑玲 Debra 迪波拉，很高兴跟你一起分享迪波拉疫情札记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呢？我这个礼拜经历深刻，我的学生 Jennifer 就问我可不可以放 subtitle， 也就是放字幕。对我来说放字幕是有一点困难，因为我做疫情札记只是分享，也认为简单就好，没想到他的提议让我里面开始蠢蠢欲动。那我就想了想，我就上了 YouTube 去查如何简单的上字幕。当你有这样子的需要的时候，其实在 YouTube 就有很多这样子的供应。于是我发现如何简易的上字幕，如何的让你轻松上字幕，如何十分钟上字幕，如何转换你自己的语言变成文字，听起来很吸引人，对吧？那的确，我就因为这些吸引人的题目，我就翻阅了十个以上的 YouTuber 介绍如何将影片转换成文字或是上字幕。的确花了很多的时间先做研究，之后就下载他们建议的软体。原来有很多软体我在美国是不能使用的，因为是在东南亚才能使用，有区域的限制，那必须要用不同的方式。那原来 YouTube 本身它也有这样子转换文字的功能，却要花很多的时间去将文字稿对好。那文字稿对好啊，也的确花了不少的时间。因此你会发现你看到的一分钟，可能我在下面花了十个钟头。这真的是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的这种精神。那我也谢谢这些 YouTuber， 他可以为我们做影片的人花很多的时间跟心血，也贡献他们的学习经验，让我们受惠。谈到学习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留意到，有一些人大概到了某个年龄层，或是到了退休之后，他会说：“我老了，我没有办法学习了，我不能再改变了，我的记忆退化了。”当有这样子心态的人，其实他的学习就会停滞。当他的学习停滞之后，他的脑细胞记忆体退化的就会更加的快速。可是你有没有留意到，有一些人他是活到老学到老的心态，那他到了老年的时候，他的记忆特别的好，他还特别的灵光，他的心情他的情绪也特别的豁达。所以原来脑细胞或是我们的情绪跟我们的学习有正面的关系。的确，虽然我们的脑神经140亿的脑神经是随着年龄的增长而死亡凋谢，所以到了老的时候，我们的记忆体我们的脑神经是越来越少，没有错。但是有一个奇妙的地方叫做海马回，海马回主要的是处理我们的记忆、学习还有情绪以及我们的感情。所以当我们学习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有记忆，所以这些记忆就存放在海马回。那当你不断的学习，你就不断的存，那你就等于在刺激海马回的脑细胞增生。学习促进脑细胞的增生，同时在学习的过程里面，你的情感的这个部分就会更加的稳定。你有没有发现一个沮丧或是忧郁症的人，他的学习力特别低？因为这学习跟你的情绪有正面的影响。保罗在为信徒祷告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我要你们爱心在知识和见识上多而又多。知识就是认识神的真理，见识就是我们生活处事的态度，我们的识别力，我们的辨别力，我们的分辨能力。因此在知识上，认识神的知识上要追求多而又多，在人情世故的 EQ 上也要多而又多，以至于我们的爱心可以发挥的正确，以至于我们的爱心可以去祝福别人，去造就别人，也成为自己的帮助。”
让我们知识见识上多而又多。别忘了一起来学习。愿上帝赐福您有个愉快的一天，我们明天见。